我记得 OpenAI 最开始发布 Sora 视频生成模型的时候，当时还是惊艳到了所有的人，给人一种眼前一亮的这种视觉冲击感。但是后来随着谷歌的奋起直追，特别是谷歌发布这个 Veo 视频生成模型之后呢，我感觉现在的 Veo 3呢已经把 Sora 甩了好几条街了。但是今天 Sora 2模型发布之后呢，我感觉它和 Veo 3的差距已经在缩小了。但是目前的话，你来到这个 Sora 的网站，它会提示这有一个 Join New Sora，现在还没有对大众完全的开放，你要有邀请码。你如果没有邀请码的话，目前是无法去体验它这个功能的。OK，我们来看一下 Sora 2它官方发布的一些视频到底有多惊艳。And it's packed with new features. And we're introducing Cameo, giving you the power to step into any world or scene and letting your friends cast you in theirs. Hold steady, brace! Heave! There! Shield wall for the north! "でも心は晴れない。それでも君といたい。Stop the landing. Ready when you are. 3, 2, 1, go! Dude, you alright? I'm good. Ladies and gentlemen, with a pass, spin! Whoa, steady! Damn it! Folks keep saying you can't ride a horse that's riding a horse. Guess nobody told these two. Steadiest pair I've ever had under me. 都看完了，感觉效果还是很不错的，但是远远没有最开始 OpenAI 发布 Sora 模型的时候那种震撼感，因为毕竟我们有谷歌 Veo 3已经带给我们很强大的这种视觉冲击感已经有了，所以呢，这个 Sora 2发布的时候呢，我们再看这些视频的话，就没有当初的那么眼前一亮的那种感觉了。但是确实它比 Sora 一这个在技术上还是进步了很多。整体来看的话，在这个世界一致性方面来说的话，Sora 一它是比较弱的，而且经常会出现物体扭曲、不守物理规律的一些情况。但是 Sora 2呢，它是在这方面有了大幅的提升，而且能够更好的模拟一些反弹、碰撞、动力学等行为，像刚才那些跳跃的，还有这个滑雪的这个视频。然后在控制与连贯性方面来说的话，Sora 一它是对复杂的这个指令或多镜头场景的这个支持呢是不足的，但 Sora 2据说在这方面有很大的改进，在多个镜头中维持这个世界状态的一致性。然后在音频与对白方面来说的话，Sora 一是根本没有音频的，是吧？就是一个安静的一个视觉的画面。但是 Sora 2，大家刚才可以感受得到它的视觉、它的音频效果是非常震撼的，而且它同时是支持一个对白、音效、背景声音生成的。
在速度和质量方面来看的话，Sora 1呢，它是更偏向于一种快速生成，有点像谷歌的这个 Veo，然后 Sora 2呢就是对标 Veo 3，在速度和质量之间取得更大的一种平衡，并且有更高的这种质量感。在应用角色方面来看的话，Sora 1呢，它是一个初代的一个系统，它是相当于是探索这种生成视频的一种可能性。对吧？但是 Sora 2呢，它更偏向于是一个实用的版本，可以进行一个商业化，对吧？比如说我们现在，就像在谷歌 Veo 3里面一样，很多人已经开始利用它进行生成一些广告或者说是视频来进行一种商业化的运作了。说了这么多 Sora 2的一些优点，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 Sora 1的一个早期版本，我们看一下它的视频。然后感受一下 Sora 1和 Sora 2之间的一个巨大的差别。